如果你的另一半喜欢上你的朋友，该怎么办？或者是说，如果你的朋友喜欢上你的另一半，那又该怎么办呢？许多网友会留言问这类的问题。是的，我们今天就跟大家来聊聊吧。好朋友或朋友大部分也是 T 啊，女生，那常常会一起出去玩啊的过程中，这种事情好像很难去界定或者去避免，因为好像很多人都是从这样的情况之下，哇，开始好友变敌人了，一个不小心的电流，然后就觉得哇，朋友的另一半他可能风趣啊、幽默啊、和蔼可亲啊、心地善良啊的时候，哦，善良，然后又活泼大方，以上类型的女生出现，其实很难不让人家就是说对她产生好感。也还有一个状况，今天你是我的好朋友，可是你带了你的另外一半，我们一起去唱歌，爱屋及乌的概念，我会对你的女朋友照顾有加的情况，心态，我觉得他的出发点是好的，我是展现友好的状态下多照顾对方的话，那个分寸在哪里非常重要。对对 对，一定要拿捏得好。对，假设好了，我们两个是好朋友，那你也认识我的女朋友，是，所以你觉得你可以不先知会我的情况之下，跟我的女朋友去做联系，虽然内容是讲一些不是那种暧昧，但是你觉得这是 OK 的吗？我觉得我可以，但是我觉得另外一面是，我要让你知道我跟你的另一任是有在聊这些关系，而且我愿意跟你分享的内容，甚至我可以直接给你看都可以。信任程度要非常的够才行呢。对，我觉得不要有任何隐瞒，这是很重要的。可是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这一定要是我们有足够的信任，不然其实我会建议你最好还是少对别人的女朋友去做这件事情，或者另一半。我曾经有一个好朋友，我其实很重视他，他跟他的女朋友其实我也认识，然后那时候他们就是吵架闹到分手，他们彼此都会个别找你，对，约我出去，基本上我是想要做中间和好的人。突然间我在跟那个女的去餐厅喝饮料，我那个朋友他就打电话来，他就问我说你现在跟谁出去，然后因为我就跟他讲说，哎，谁打来的，他就有示意说然后我就说心态在哦，我就说我跟朋友出去，他就很直接问我说你是不是跟 W 出去，就有点没说什么，然后他就说好，我明白了，他就挂了。其实他不明白，他完全就误会我了，他却不跟我联络了。其实我也有做错一件事情，如果说我在约的时候我先跟 A 讲说，哎，你今天 W 有约我，先知会，因为你是我的朋友，先跟你讲一下。对，我觉得就不会有少了这个朋友的遗憾。我觉得不是说你个人觉得没什么就没什么的，这个是要看你跟你朋友之间的友情的信任度到哪里，那个尺度跟分寸，我觉得不是说你今天这么想就是怎么样，因为你要去考虑到你朋友的感受。因为其实这种情况我听说跟我知道的就非常的多，好朋友翻脸只为了一个女生，然后到底是朋友的错还是女友的错？老实说啦，如果说你有这样子的朋友，突然间他对你的另外一半特别的好或特别的照顾，其实呢你就应该要有这个心理的准备。最难过的状态就是我被劈腿的那个对象竟然是我最要好的朋友的话，那是非常心痛的状态。其实还蛮长的，但是呢我觉得最可恶的是那个小三朋友，他还会来跟你做朋友，其实只会假面，对，只是为了要去把你的女朋友。我觉得这样真的很要不得耶，但是我不会去怪这个人，我反而会去怪我的女朋友。问题是出在女朋友身上，因为如果说她今天对我的感情是足够坚定的，任何人来去追她其实都是追不着。那你有没有想过我女友相对她会去说，因为我们之间感情脆弱，或是因为我们之间感情不够稳定，所以她有另一半的出现之后我被她吸引走，你觉得这说得通吗？就是、我觉得这是借口，但是我也不得不否认这样子的状况，对方对我的感情是没有到坚定，每个人又不是十全十美，我自己也有缺点，那能不能跟女朋友之间有一个磨合或者是协调，那是在于我们两个人。对，可是如果他是因为忍受你的脾气够了，所以刚好有一个比你更好的人，我走本来就是理所当然的，这种人其实你就不要算了。啊，所以我觉得真正的朋友跟真正爱你的人，他不会让你做选择。我觉得适当的做避险，还有相信彼此，然后公开透明不隐瞒，我觉得这是要件。
懂得避嫌，你才能够得到真正的友谊跟感情，然后也要去试着相信我的朋友跟我的另一半。所以以上我们今天就分享告一个段落到这里，那如果说你们还有任何想要提问的疑问，你们也可以欢迎留言，或者是你们有什么样这方面的心得，你们也可以去分享。没错，那我们下回见咯。心动跟家的家什么雨谦讲的擦出火花这样子。